第一次住这种帐篷，感觉还是有点不习惯，总感觉很闷热那里面。来的时候啥也没带，就带了几个床单铺在里面，真的是又薄又冷的昨晚上。而且的话，有一对夫妻一直在吵架，吵个不停，后面半夜3更直接开车走了。后面的狗又失踪了，我一晚上起来找狗，搞得我一晚上都没睡好。今天早上起来洗漱一下，然后弄点饭吃，要准备回家了。把昨晚上的这个米饭给它刮掉吧，这个呢等会儿再热一下就可以吃了。本来说今天要做那个甜酒8次的，结果呢那个甜酒都没有带过来，真的是服了。面条的话也没有带过来，最后呢也只能煮米饭吃了。煮米饭的话虽然说有点麻烦，但是呢也还好。倒入米饭给它淘洗一下就可以了，然后放点水给它煮开焖一下就可以吃饭了。昨晚上这个火呢还有点这个火石，就弄点来这里引一下火，再把这个米饭拿这里煮。老保姆呢一打捞起来就把这个垃圾捡一下，我呢就负责做今天早上吃的东西。昨天带来还有玉米，就把这个玉米剥了，等会儿拿来炒点肉给孩子吃。再把昨晚上吃剩下这个鸡肉给它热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呢再弄点这个菜来放里面煮的话就会多点，要不然的话怕菜不够吃。请忽悠我这个大油头，因为呢这里的话没有水洗，我也没有洗澡，今天回去的话再给好好洗个澡。现在米饭的话也快熟了，就把这个剩下米饭放进里面热一下就可以了。再把这个菜呢放进去一起煮就可以了，简单一点。这个呢就是赶鱼人的生活了，一大早就起来赶鱼了。这个菜呢也煮好了，给它端起来，再把那个米饭也端起来。这个米饭的话也是超级香的，煮好饭呢就能闻到浓浓的米香味。饭煮好呢，就把这个饭全部弄到这个锅里面去。然后这个菜的话也炒好了，就准备开始开饭啦。今天早上就是简简单单的，反正呢又是火了一天。吃饭喽，吃饭喽！吃完这顿饭的话，在这边转一转、玩一玩的话，就准备回家了。我们呢是第一次出来露营，啥也没准备，
连个那个帐篷都没有准备，直接热死了。这些人真的好豪华，把那个房子都搬过来这里了。我去网上搜了一下，要1000多块钱，还有点贵的。现在吃完饭的话，来这个河边散散步，然后呢就回来把这些东西收，就准备回家啦。不要问我说为什么挂这个衣服，反正你们懂的。作为女人真的是太累了，又麻烦，真的是。我现在巴不得赶紧冲到家里面好好洗个澡，把自己洗香一点。人多的话就收的比较快，我弟还有我老保姆呢，就负责收帐篷，那些小东西的话就是由我们来收。这个帐篷的话，听说挺难搞的，弄了半天才弄好。现在收好呢，就放在3辆车上，有的呢就放在大姑姐的车上，就准备回去了。这个垃圾太多了，我呢就负责丢垃圾的。丢完垃圾呢，大姑姐开车上来，我们就坐她车，就准备回家了。今天坐这条路呢是上高速，很快就到家了，才差不多30多分钟就到家了。到家我就直奔这个洗澡的地方，赶紧好好洗个澡。洗完澡的话，再把那些脏衣服拿出来洗了吧，趁今天还有水，等会儿停水又没有水洗衣服了。衣服洗在那里，我就过来把这个西红柿种了。我在网上买了几棵西红柿的苗，已经到了，给它种在这里。这个呢是大姑姐种辣椒地方，一棵都没有长。最后呢，我只能牺牲一下，把我这个番茄直接种上去了。这个诡异天气太干了，今天这个风很大，看着要下雨，反正也不知道能不能下。种完这个西红柿的话，就这样一天就过去了。把这个土随便压一下，等会儿弄那个水浇一下就差不多可以了。天的话也要下雨了，我们就准备回家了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